穆国清在医院的病床上趴了三天之后，来给他换药的医生惊讶地发现，穆国清背上的伤口已经痊愈了，只是刚长出来的嫩肉看起来红红的，还需要好好的保护。马上呢，就报告了院里的领导。穆庆林呢，一听到这个消息，虽然是意料之中的事儿，但是还感觉有点惊讶，立刻带着几个专家和主治医师来到了穆国兴的房间。病房里，只见穆国兴正稳稳地坐在床上，和两个漂亮的小姑娘谈笑风生。其中的一个穆庆林认识，就是上次来住院的那个电视台的美女记者，另一个嘛就不认识。彤彤一看到穆庆林来了，马上从床上跳下来，抓住穆庆林的手，咕咕长咕咕短的叽叽喳喳叫个不停。可是穆国兴见姑姑这个时候的眼光并不在彤彤身上，而是用眼睛在赵婷的身上看来看去，他连忙假装咳嗽了一声，含糊其辞对穆庆林说：姑姑，我给你介绍一下啊，这位是赵婷，是双龙集团的董事长助理，他是和彤彤一起来看我的。然后又扭头对赵婷说道：赵婷啊，你也别见外了，和我们一起喊姑姑吧。赵婷脸红红的叫了一声姑姑，就不好意思的垂下自己的脸。穆庆林虽然是高声的应了一声，但是打死他他也不相信，他们只是普通的朋友关系。他狠狠地瞪了穆国兴一眼，走到他旁边附耳说道：臭小子，你就画吧。然后又用正常的声音对穆国兴说：转过身去，让我们看看你恢复的怎么样了。几个老专家和主治医师都围了过来，仔细地看着穆国兴背上的伤口，然后小声地议论着。正在这个时候，门外走进了两个人。穆国兴抬头一看，只见是研究所的郑所长和秦处长，另一个手里提着大花篮和一大兜营养品的人就是李同义。彤彤和赵婷一见来人，相互使了个眼色，悄悄地溜出了病房。穆庆林也对穆国兴说：既然你有客人来了，我们就先会诊到这儿吧。说着对同来的几个医生点了点头，带着专家医生立刻走了。郑所长看到医生们离开，马上走上来握住穆国兴的手说：穆处长啊，我们刚刚知道你勇斗歹徒而光荣负伤的英雄事迹啊，所以所里委托我们三个来看看你，怎么样啊，伤口没大碍吧？你可要注意休息。秦处长也随声说道：所里的同志们听说你负伤了，都急得不得了啊，都想来看看你，被郑所长好不容易拦了下来。哈，看来你精神还蛮好的嘛，你年轻没几天就好了。哟嘿，这病房可够高级的啊。听秦处长这么说，郑所长连忙表态：穆处长是我们所里的大功臣呐，又是见义勇为的英雄，就是住在高级的病房的都是应该的，你只管住，费用由所里出。李同义就站在那儿，一直用关切的眼神看着穆国兴，因为有两位领导在场，自己插不上话。穆国兴听到这儿就说：谢谢所里的领导和同志们的关心，我这个伤口在医院的精心治疗下已经快要好了，过不了几天就可以回去上班了。说着他又对后面的李同义问道：李科长，你们科里的工作怎么样？都还好吧？李同义这才有了机会，他走上前来把东西放下，紧紧握住穆国兴的手说：处长啊，科里的工作都好，你就放心养伤吧，大家都盼着你早日康复，快点回去呢。临走的时候，郑所长从提包里取出个大信封，交给了穆国兴。国兴啊，
这是所里给你的一点营养费，你拿着好好买点营养品补补身体，我们等着你早日康复回来上班啊。穆国兴心想，我可不需要钱呢，就连忙说，哈，谢谢领导关心了，拿来的东西我就留下了，钱就不必了。咱们所现在虽然经费宽裕了一些，但是办公楼不是还没修吗？很多地方都还用得到钱，就不必把钱花在我这儿了。郑所长一见穆国兴不收，他着急起来了。哎，穆处长，话可不能这么说。要不是你去跑财政部要来的经费，所里就是想拿也拿不出来呀。这点钱就是所里的一点心意，无论如何啊，你也得收下。啊，对了，你们两个先回避一下，我有事儿和穆处长单独说说。郑所长等秦处长和李同义出去之后才说：“郭兴啊，伤你的凶手抓到了吗？我怎么听说这事儿和李雪梅还有关系啊？”“啊，打我的人我认识，不过是一个郊区县的混混，我已经和公安部的人讲了，具体和谁有关系我也不清楚，此事不可能和李雪梅有什么牵连吧？”如果是那样的话，这事儿就变得复杂了。我也只是听我公安部里的老战友说呀，咱们就不去说他了。哎，另外告诉你一件喜事啊，昨天组织部的人来所里对你进行了考察，结果非常好，估计过不了一阵子，结果就能下来了。好家伙，24岁的郑处，这放眼全京城也没几个呀。这是郑所长您对我的信任，我今后一定在您的领导下认真工作，绝不辜负您对我的期望。哎，你这个同志这么讲就不对了，我们都是为党工作，个人的进步要归功于组织的培养啊。郑所长装出一副严肃的表情，说完他自己都感觉有点不好意思，就笑了起来，两个人同时哈哈大笑。望着匆匆离去的郑所长，连信封也忘了留下来，穆国兴感到非常有趣儿，可是又觉得一切一切又显得那么正常。7天之后，穆国兴的身体全部康复了。住院的几天里，四个老婆轮流来看护自己，可是尽显其人之福啊！要不是姑姑严厉嘱咐，也许早把病房当洞房。在钟灵和彤彤叽叽喳喳的谈话里，穆国兴渐渐知道了发生的一切。原来啊，嗨，特供酒厂的这个小平头，正是李雪梅的儿子。在监狱保外就医之后，实在没法在京城混了，就被母亲李雪梅通过自己的妹妹的老公啊，也就是郊区县的吴书记安排到特供酒厂去了，当了一个装卸队的小头头。这也算是冤家路窄。小平头呢，自从被穆国兴赶出了酒厂，就一心想报复。他整天在街上闲逛，打听消息。那一天呢，和一帮以前一起混过的小混混们偶遇，他们呢，就一起相约到红玫瑰餐厅，找一个曾经一起蹲过巴黎子的狱友喝酒。他的那个狱友啊，出狱之后，凭着一手祖传的厨师手艺，进入了红玫瑰餐厅当了厨师。由于每次穆国兴来吃饭，基本上都点那几个菜，每次呢，还都是老板亲自过来安排。久而久之，他就知道了这个吃饭的人呐，是一个姓穆的老板，他就把这个事儿告诉了小平头。小平头听到大喜，吩咐那个厨师，今后遇到这种情况一定打电话告诉他。这件事也是巧合呀，还没等小平头和他那帮狱友离开呢，穆国兴正好和钟灵一起就来吃饭了。这小平头那个狱友厨师一看到，马上就来报告。经小平头确认后，哎，吃饭的这个人就是那个穆老板，只不过身边带的姑娘不是踢过自己的那个了。
和混混们一说，大家刚吃了一顿酒，迷迷糊糊的，再加上呢，小平头又许诺事后请大家好好吃一顿，于是纷纷赞同。经过一番准备，所以就发生了和穆国兴被打伤的这件事儿了。事情发生之后，小平头并没有觉得什么不对的，打伤一个老板的事儿，自己以前也不是没办过，每次最多出去躲几天风头就行了。等事情慢慢过去呢，再回到京城，哎，照样潇洒。和那帮人告辞之后，这个小平头啊，回家美美的睡了一觉。早上和李雪梅要钱跑路的时候，才说自己把一个姓穆的老板打了，得出去避避风头。李雪梅呢，平时对这个儿子就娇生惯养，这种事情经常发生。今天听说呀，在红玫瑰餐厅把一个姓穆的给打了，他就隐隐觉得不对，他连忙问这个姓穆的长什么样啊。当听完儿子的描述后，他就感觉坏了，自己上次和穆国兴竞争那个副处长之后又被提前办理了病退，他就知道穆国兴的背景不简单啊。多方打听后才知道，原来穆国兴是中央七大常委穆老的孙子，今儿一打听，儿子把他给揍了，他一阵急血攻心，就昏了过去。李雪梅苏醒之后，把家里的钱全都拿出来，又叫女儿到银行再取一些来，让儿子能跑多远就跑多远，千万别回来了。他知道儿子这次啊，嘿嘿，是把天给捅破了。就在李雪梅给儿子收拾行李的时候，公安部的警察来了，正好逮着个正着，李雪梅呢也一块被逮起来了。李雪梅的女儿从银行回来的路上看到了这一切，马上给爸爸打了电话，却被他爸爸的单位人告知他爸爸也被警察给带走了。听完这一切之后，穆国兴神情严肃，坐在那儿一言不发。他没有想到事情竟然是这样发生的。旁边的童童也绘声绘色地说了发生在特供酒厂的那一幕，并告诉穆国兴，郊区县的吴书记被京城纪委双规了，就凭特供酒厂的这些证据，这个人永远也别想再出来了，很可能被直接移交到检察院，提起公诉，投入大牢。穆国兴啊，想起了一位德高望重的老元帅写的一首诗里有这么一句，叫手莫伸，伸手必被捉呀。回到了经济研究所，穆国兴看到大家纷纷忙着搬家，由于办公楼要维修，只好临时借用了社科院的一栋临时的楼办公。同事们一见穆国兴来了，纷纷涌上前来表示慰问。又过了几天，组织部的领导来找穆国兴谈话，这次带队的是组织部的一个副部长。一番例行公事谈话之后，这位副部长临走时紧紧握住穆国兴的手说，国兴同志啊，祝贺你啊，像你这样的24岁的正处级干部在整个京城也找不出第二个了，有时间呢带我向你的父亲问好，我可是他的老部下喽。那个副部长走了之后，穆国兴看着他的背影陷入了沉思当中，心想自己不到两年的时间就完成了许多人一辈子都达不到的地位，究竟是自己的运气好，还是有其他的原因呢？自己的能力就那么强吗？官场啊，官场，你是那么让人琢磨不透啊。过了三个月，经研所的办公楼已经修缮完工了，所里又一次乱哄哄地搬了一次家。只不过这一次大家的心情都是兴奋的。
经研所原来的老式木质窗户全部换成了宽敞明亮的铝合金窗户，楼梯地板也全都变成了水墨石的材质，亮闪闪的能印出人的倒影来，弄得所里的女同志都不敢穿裙子了，生怕走光。穆国兴担任处长的组织任命早已下来了，全所的人每个人都羡慕和敬佩着这个年轻的处长。秦处长呢，也顺利地把那个副字去掉。李大伟副处长现在基本已经不来上班了，但是考虑到他已经接近退休的年龄，谁也没有提出让他提前病退的建议来。秦处长在穆国兴的协助下，通过其姑父宋学海的妹妹，那个在燕京大学当常务副校长的宋学勤的帮助，从应届毕业生中挑选了十几名优秀的大学生，并经人事部门批准到经研所里工作。这些个大学生充满着活力，对穆国兴这个学长满含着敬意，暗暗下定决心要把他当做自己的榜样。整个所里的工作充满着朝气，郑所长也整天高兴得合不拢嘴。这一年的冬天，穆国兴又根据国际和国内的经济情况提出了新的研究报告。他在研究报告中敏锐地提出了当前国内出现的某些方面的情况。一是货币过量的投放，金融秩序混乱。二呢，是投资需求和消费需求都出现通胀的趋势。三是财政困难，状况加剧。四，由于工业增长速度越来越快，基础设施和基础工业的瓶颈制约着下一步的强化。五是出口增长乏力，进口增长过快，国家外汇结存下降较多。六是物价上涨是越来越快，通货膨胀呈现加速的趋势。穆国兴在这篇报告里提出，如果任由这种趋势发展，就势必引起大的经济波动，影响到社会的安定。他指出，必须要实行适度从紧的货币政策，整顿金融秩序，控制投资规模，增加有效供给，运用进口调剂国内市场，整顿流通环节，加强价格监管。并在研究报告的最后提出，把加快发展的注意力集中在深化改革、转换机制、优化结构、提高效益方面。当这篇报告送到国务院的时候，此时已经通过换届选举任国务院副总理的穆从军在打给穆老电话时说，国兴啊，又在国内的经济界放了颗原子弹呐。穆老听后笑着，哈哈哈哈，你的这个儿子呀，我看比你强啊，既然有了原子弹，就放一放他，又有什么呀？中央的首长们在看到这份研究报告时产生了极大的争论，政治局连续召开了几次会议，专门对这份研究报告进行了广泛而又深度的讨论。大多数人认为这份研究报告理论联系实际是一份难得的好材料。随后中央根据这份研究报告连续下发了若干文件，一时间穆国兴的大名又在新一届的领导集体当中留下了深刻的印象。又是一年的春节到了，初二的这一天，全家人照例又团聚在穆老的家里。穆国兴的堂妹穆红这个时候大学也毕业了，三叔的女儿穆杰呢也到了大学的实习期。今年穆老家中的话题主要集中在穆国兴、穆红和穆杰的身上。晚饭后，穆老在书房依然聚集着原来那几个人。穆老说，今年从武也该动一动了，前几天老钟已经向我暗示过这个事情，你看你愿不愿意回京城来啊？